大家经常看到那些大 V 们给你们说，哎呀，这个故障在修理厂修要800块，心太飞了，来，我帮你解决，30块钱就能解决这个故障。这种故障是怎么来的呢？今天我给大家模仿一次，但是呢，模仿以后呢，还要给大家传递正确的养车和用车的知识喽。这是一部能够正常启动并且没有任何噪音的汽车，然后呢，我来给它的噪音模仿出来。看到没有？要给车辆制造一个故障，何其简单，不要3分钟。那么我也可以给大家说，这个车皮带异响，到修理厂要你800块钱，换了你的皮带还有你的工时费，我来教你1分钱不花，松一颗螺丝，紧一颗螺丝，马上就能解决这种异响。道理呢很简单，忽悠人就不对了。既然说到这样的知识呢，是因为一个粉丝问我，他的车呀不开空调正常，一开空调呢发动机抖，而且有尖锐的皮带的异响声，问我是什么原因造成的。今天呢就给大家普及发动机外皮带的一些简单知识。还是回归到案例的讲解，让我们所有的朋友都知道，发动机除了正时皮带以外的发动机驱动皮带，或者是叫外皮带附件，它的检查标准、更换标准以及故障会是哪些原因造成的。我们的发动机啊，除了驱动我们的车辆直接前进或者是倒退以外呢，它还会带动其他的辅件一起工作，比如说发电机，比如说空调泵，通过皮带和发动机的曲轴相连接，曲轴把动力传递给我们的发电机发电，传递给我们的空调泵制冷，那么这个皮带就是传递动力的，就一定要紧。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有我们的自动粘紧器，也叫扭力弹簧，还有我们的过带轮，就共同组成了发动机除了驱动车以外还要驱动的其他车辆功能。那么粉丝遇到的车辆故障是什么呢？不开空调的条件下，整个车的发动机运行很平稳。一旦开空调呢，不但伴有尖锐的叽叽叽的刺耳声，发动机呢还伴随有并不小的抖动。那么这个故障呢，有一个前提条件，开空调才会出现故障。一般开空调出现故障呢，有内部原因和外部原因。外部原因呢，我们就要考虑皮带啊，电磁离合器啊；内部原因呢，我们就要考虑是不是空调泵本身损坏导致的阻力过大。但是这个案例里面呢，有一个条件，伴随有尖锐的刺耳声，那么我们是不是要考虑皮带是否是松垮，或者是皮带的原因造成这个故障呢？这是我们发动机的外皮带，那么它使用的时间过长以后呢，断裂的情况其实很少，但是常见的问题呢是皮带被拉长。皮带拉长以后呢，它和我们的这些传动轮的压力啊就会变小。这个时候一旦在转动的过程当中呢，它就容易打滑，一打滑呢就会产生这种尖锐的声音。但是打滑呢并不一定完全是皮带拉长的原因哦，还有我们自动粘紧轮的扭力弹簧疲劳以后没有办法把皮带压紧，也会松垮。那么还有我们的这些过带轮或者是固定的粘紧轮内部的轴承损坏以后呢，引起矿量，也会导致我们皮带松垮，而造成摩擦力不够带来的这种异响。那么为什么发动机还会抖呢？当我们的空调泵一工作的时候呢，它就会给信号给我们发动机的控制电脑 ECU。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控制电脑就会通知发动机打开节气门5度，或者是打开节气门6度，让发动机提高功率，来克服因为要驱动空调泵工作而带来的这种阻力，达到发动机工作的平衡。这个时候呢，皮带松垮了，阻力没有了，但是发动机的功率还持续在输出。这种时候呢，发动机呢就会变得抖动。如果是我们这种猜测的话呢，朋友，你换一套发动机的外皮带组件系统呢，可能你的这个故障呢也就排除掉了。接下来呢，给大家讲一下发动机外皮带系统什么时候检测，以及它的更换标准是什么，然后大家买哪个品牌才是最合适的。很多朋友呢到 4S 店或者是修理厂呢，都会告诉你6万公里、10万公里更换发动机的外皮带，真实的情况不是这样的。接下来呢，我来告诉大家发动机外皮带正确的检测方法。首先呢是检测的时间和里程，每2年或者是6万公里对发动机的外皮带粘紧轮进行检查。检查的要点呢有以下几点：第一，我们发动机的外皮带呢都是跨越了曲轴的皮带轮、发电机皮带轮或者是空调泵皮带轮，我们找其中跨度相对较大的一段距离，那么我们用手来拧这个皮带，如果皮带能够扭转45度以内的话呢，就证明它的粘紧力是够的，它也没有被拉长。但是如果像这样拧转皮带能够拧转到90度以上的话呢，就证明这根皮带已经被拉长了。第二个检测点呢，就是我们楔形带内部，我们可以看到楔形带内部这些楔形槽上面呢有一些颗粒物，还有一部分皮带上面呢是像天鹅绒一样的绒毛，它的全称叫消音绒，作用呢主要有2个，第一呢是增加皮带的摩擦力，第二个呢是消除皮带在工作的过程当中产生的噪音。对它的检测呢有一个专门的工具叫做皮带测量规，我们把测量规放到皮带里面，用左右摇晃来看它存不存在间隙，如果存在间隙呢，就证明上面的消音绒被磨损了，这个时候外皮带的工作呢就容易打滑产生噪音。第三个方法呢，我们的外皮带呢都有一个自动的粘紧轮，其实里面呢是一根扭力弹簧，通过这根扭力弹簧呢来让皮带变得更紧，更好的和其他的空调泵啊发电机啊配合起来，又让它不至于太紧造成异常的磨损。一般上面呢它都有刻度，有它运行的轨迹，比如说当它安装起来的时候呢，这个刻度呢就会在这2个范围里面活动，当超出这2个范围以外呢，就证明我们的扭力弹簧老化衰老了，不能提供足够的粘紧力。
第四呢，我们的过带轮呢是由轴承和皮带轮共同构成的。当我们在对它进行主动检测的时候，发现它的轴承已经向外面漏油或者是渗油的时候呢，就证明我们的过带轮或者是粘紧轮没有办法得到正确的润滑，这个时候呢就非常容易在一瞬间损坏，所以这个时候呢也需要更换粘紧轮或者是附件的套装。第5个检测点呢，就是要让发动机启动起来，打开空调泵，我们来观察皮带在工作过程当中运行是否平稳。如果我们发现这种快速的震动或者是快速的弯曲的话呢，就证明我们的皮带拉长了，或者是我们的扭力弹滑已经没有办法提供足够的粘紧力。以上几点呢，就是判断发动机的外皮带到底是否需要更换的检测标准，它和几万公里更换没有1毛钱的关系。记住了，每2年或者是6万公里，按照上述方法对发动机的外皮带及它的附件系统进行检查，正常继续使用，不正常更换外皮带的附件套装。或者是当你的发动机能启动的时候有尖锐的高频的异响，或者是在你急加速的时候有尖锐的高频的异响，还有开空调的时候有尖锐高频的异响，并且伴随震动呢，就应该去检查你的发动机外皮带系统哦。讲到这里呢，很多的朋友呢又要问我了，你推荐哪个品牌的皮带附件套装给我们？我只有一个推荐，就是盖茨这个品牌的。你要问我为什么？在车间实践那么几十年过来，我们一直使用这个品牌的，它的故障率、返修率最低。为什么呢？人家是个100年企业，发动机的传动系统呀，人家造了100多年了，很多主机厂使用的都是这个品牌的皮带，包括正时皮带哦，它的产品覆盖率更高哦。